如果科比接通了那个电话，那么当年的湖人能不能再次开启王朝？2007年休赛期，森林狼连续3年无缘季后赛。当记者询问加内特造成这一切后果的最大原因是否是因为你时，加内特陷入了沉思。是的，我别无选择。他的眼神中充满了无奈和心酸。在寒冷的明尼苏达待了足足12年，抛去各项队史第一的数据不谈，他将球队的市值翻了4倍不止。结果森林狼的老板格伦泰勒却告诉他，我们可能会对你降薪，然后重建球队。这句话深深刺痛了狼王。31岁的他第一次有了离开的想法。在诀别之际，狼王向明尼苏达的球迷发起了一次投票，如果有50%的球迷希望他留下，那么他就会选择继续留守森林狼。但令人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居然有70%的球迷希望他去强队联手巨星，拿到那座至高无上的金杯。于是加内特向森林狼申请了交易。消息一出，全联盟都炸锅了。首先给出筹码的是达拉斯小牛，他们愿意用挪威茨基单换加内特，但森林狼不答应。而太阳开出的条件是马里昂加托马斯以及若干选秀权，这一下就打动了森林狼的管理层。而且太阳阵中还有一位2连 MVP 的组织大师史蒂夫纳什，加内特本人也十分心动。但在确认最终报价时，森林狼管理层狮子大开口，又想得到太阳核心斯塔德迈尔。菲尼克斯的管理层想都没想就拒绝了这笔交易。到最后，加内特想到了同样打算离开湖人的科比，他先是给科比打了一通电话，但是他没接。于是加内特又联系到科比的好友泰伦卢，而卢指导给出的建议是，你再打一通看看他在干嘛。所以加内特又舔着脸给科比打了一通电话，结果曼巴还是没接。当时时间紧迫，加内特必须马上做出决定。就在这时，在凯尔特人经历了低谷的皮尔斯联系到了加内特，他们2人从小就认识，高中时加内特还给皮大爷的球队当过外援。更重要的是，那时的凯尔特人已经招到了末代皇帝雷阿伦，他们给出的价码也让森林狼管理层足够心动。最后在2007年7月31日，凯尔特人官宣用埃尔杰弗森在内的5名球员外加2个首轮选秀权换来了狼王加内特。而当加内特来到波士顿的第1天，猪头里弗斯就画下大饼，他指着波士顿市中心的河道说，记住这条河，明年这是你们夺冠游行的地方。接着加内特还会见了队史第1人拉塞尔，2人一见如故。在老爷子的鼓励下，他有了足够的信心。不过当加内特来到球队训练营的第1天，他就发现包括皮尔斯在内的队友都十分散漫，这把加内特气得在更衣室狂吼。接下来狼王要开始整治职场，是要拿下那座该死的总冠军奖杯。